阿福更应该用舌头训练器。不要这样，等下又黄标了啊！阿伟今天要来帮舌头充电。Soros Genial Flex 是一款舌头的充电器。不要闹，等下被厂商黑单。今天要分享的这个小玩意是新一代的打鼾神器 Soros Genial Flex 舌肌训练仪。你们现在听到的那个是我后录的英文。常来看阿肥影片的朋友就知道，我一直持续的都有在分享一些解决打鼾的这一些设备，但很多产品我用到最后面有效果，但可能不方便携带，或者是你佩戴的时候会影响到睡眠。所以我其实一直想要找一款是可以在睡前使用，不会影响到睡眠时间的产品。来，我分享一下，它有4个充电头，主要功能就是放在你的舌头下方，帮你的舌头充电。当你的舌头充满电之后呢，你的舌头就会跟震动马达一样。它主要是透过这个舌下的口含装置，透过微电流去刺激你的舌根部的肌肉，来训练改善这一种打鼾的情况。在开机之后，它有时间、波形跟强度3种可以混合调整。正常我们一次充电的时间就是20分钟，训练时间啊，一天训练2次，所以就是40分钟的时间。第一次阿肥是建议在训练的时候呢，先把这个强度把它调弱一点，千万不要像阿肥当初第一次开始使用的时候，我直接把它调到最满，你知道吗？然后就直接选择最强的这个波形，它波形这个最右边是最强的，然后我点上去就这样。这如果没有卫生问题的话，我就可以开发成整个玩具。没有，开玩笑。哎呦，我忘记还在开着。来，刚才被充了一下电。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它只是下方的波形呢，它其实有3种，但我觉得官方给的这个介绍啊，波形介绍有点太文言文难懂了，所以阿肥直接直接跟你们分享我自己的感受。第一个呢，你会觉得它的这一种感觉好像是有一点震。第2个波形呢，你会感觉到你的那个舌头感受起来是有点麻。第3个呢，会有点刺。这震麻刺3个名词就代表阿肥自己实测这个波形的感受啦。那我真的是要提醒你们，如果你没有使用的话，第一次一定要从最轻的，然后最简单的那个波形震的那个波形来去尝试，千万不要像阿肥直接给他开到全部最强，然后就像刚才那样子被电到一次。但是你说那个会不会真的很痛很痛？不会不会，它就是那一种好像突然针这样戳一下的那种感觉。另外它还有手机 APP 可以使用记录数据、调整机器等等的。可是我建议啦一般我们自己在日常使用的时候，我们就直接透过这一台直接调整就好了。在上面 APP 可以做到的调整跟这上面的调整是一模一样的，没有说有什么隐藏模式之类的。以方便性来说，直接这样子小小一个带着走直接在上面调整使用就可以了。接下来就让你们看阿肥日常佩戴的这个电的状况第一次被电。阿肥录这一支影片已经是在我测试2周后的时间了。我第1个礼拜的时候其实是比较轻量的在使用就是用这个震，然后只有用大概1/3的强度而已。那到第2周的时候呢，我才移到这个刺因为我是循序渐进的。那我自己的测试的结果呢，来，我这边有那个记录在那目前前2周我使用的效果，满分如果10分的话，第1周的感受我觉得只有3到4分，因为可能我真的是用比较弱的这一种模式下去。在第2周的时候呢，我自己的感受上面呢是5到6分左右的体验。这边呢我直接分享我这里的数据，你们看到第1天在使用的时候几乎是没有任何差异的我的打呼次数没有任何的减少。那在第7天的时候呢，你们说这个有减少吗？好像有，可是呢，减少的幅度真的是没有很多啦。尤其那个曲线来说，我深层睡眠跟打鼾的时间呢，
差异是没有到非常大，所以阿肥是觉得可能只有3到4分。那你们看到在第2周的时候呢，我们会看到它的这个数据上面，第2周的这一个数据呢就有所下降，可是它下降的次数有没有到非常大呢？没有那一种断层式的落差，我只能这样子讲，可能是因为循序渐进的关系，所以你的肌肉会慢慢的训练起来，但你在数据上面可以看到有些微的差异了，不像是第1周可能第3天的时候还比第1天来的多。那第3、第4周这一些呢，因为阿肥在录影片的时候还没有测试到，之后我会在 YouTube 的下面这一支影片下面再跟大家反馈我这个状况到底是怎么样子啊。所以这个阿肥是这样子觉得啊，如果你要有很明显的一个改变的话，你可能还是除了这个之外，还是要去搭配你自己的饮食、睡眠、生活习惯、运动下去做全面的改变你的这一个效果呢才会非常明显的改变。好，那对于这个我会这样子推荐，如果你跟阿肥一样已经使用过了呼吸机，还有睡眠时候的电击器，或是给另外一半的这一种舒眠的耳机，你想要一款可以让你提升睡眠品质，并且非常方便携带的设备的话，那这一台 Snollys 就非常的适合你。它体积非常的小，平常的时候你在办公室也可以直接拿来训练打发一些时间，并且它也不会影响到你的睡眠时候的状况，所以整体的这一种感受就会非常的好。那实际上它的最终效果到底怎么样呢？还是要等阿肥大概1个多月以上的测试之后，才能来跟你们持续的追踪分享啦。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追踪我的 IGTV， 每周1、2、3、4、5、6日晚上的6点都有可能会上片。那最近呢，阿肥家里有一些事，所以非常的忙碌，所以上片的时间可能会有所调整。那你们如果对于这一台有任何问题想要询问阿肥的话，都可以在影片的下方留言来询问阿肥哦。我是阿肥，欢迎你们 set up， 拜拜。用心去感受真实的体验，每一个瞬间都有不同画面，鼓声的旋律在耳边响起，跟着阿肥走梦想无限的奇迹。